何的一些懈怠。2017年都是很完美的钉钉啊，2017年都是很完美。应该2017年完美呢，是我认为是正常的，因为他拿完奥运会以后，拿完奖，他有一个余威，他有一个有一个惯性。但是真正拿完后边以后，其实到这个阶段的时候，应该是非常难受的一个阶段。你说我努劲，离着奥运会还有2年，是吧？如果你现在这个时间，我呢要不付出呢，我又赢不了，输了又难受，所以这又有一个他们这个高处不胜寒的那种感觉是非常难受的。其实我非常理解他们，但是我觉得应该说丁宁做的还是非常非常不错的，非常不错，一直在努力，一直在这个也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个波折。那么大的像张怡宁啊，包括李晓霞，他那么大的那个起伏，应该说他还是算比较正常。所以呢，我一直感觉他还可以，但是呢，而且呢，这次他练得也不错，而且他一到这个瑞典以后，封闭训练也很正常，而且小组赛他第一个打开的，因为我们本来有一个战略，要大家要一直上，而且早之前我已经跟他们5个主力单独开过会，我说这次比赛除了日本队，咱们可能要去抓人或者怎么样，剩下的队咱们谁难打，谁要上。就是谁面对的对手难没打过，对，或者咱就打。对的，这是为了着眼于未来，着眼于成长，是吧？对的。这个您胆子比较大，您比您的前任胆子好像大。我觉得其实可能也是这样吧，但是没有说出来。其实我还是想提早给他们一种压力，而且我认为还是来自于自身的这种实力。我觉得现在咱们5个队员都具备了这个拿冠军的拿分的这种能力啊，拿分这种能力。所以我觉得，事先呢，就是他们其实已经知道了。已经知道了一些这种安排，所以呢，他们，但是，他们又都比较着急，都想赶紧打开，万一我后边上不了，不能上了，所以大家都在就那个丁宁是第一个打开的，我认为他第一个打开状态，所以我就感觉他是可以了，完了第二个打开应该说算陈梦，其实这个刘思文和这个朱雨玲，他打到1/4的时候，朱雨玲第一个表态说我可能还可以了，说我可以不上，说我可以不上了，因为我这状态都没问题了，是吧？也不叫没，但是他可能给我排忧解难还是什么，估计可能也是用心人吧，用王曼玉是吧，用王曼玉用这个陈梦，他说我可刘思文呢，他还是觉得我还是通过1/4的时候再把状态调整一下，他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呢丁宁呢，当时呢，我为什么说了解还不够？其实现在回想起来，他有2个动作，其实他已经可能会，在我现在看来，可能是过去对他不太了解的这么一个过程。就是第一个，我们第二天没事去训练，他说我去跑步很正常，但是他在跑步的时候，丁宁你有没有印象？你从那儿挥挥手，那不是比赛的时候那种挥手，现在回忆起来那是度假了。你们去练去吧，你这都看得出来啊！哎，当时我们那种感觉，我们坐着车去比赛场去训练，他跟张瑞去跑步，但是他跟我们那种挥手、那种摆手、那再见啊那种呗，他说：“哎呀，你们去，我去度假了。”我可以脱离开你们这体系了，是吧？脱离开这种情境，这个是不是误读了，还是过度解读了？说实话，就是我当时没有这个感觉，我没有这个感觉。当然期盼假期早点来临是，但是他其实他肯定是没有这么想，但是他人是放松的，人是放松。哎，我说的是这个意思，不是他那时候已经放松，是他这时候虽然说我还是很紧，但是他这种表情已经表情呢，他已经有所放松了。还有一个就是1/4一到决赛一进训练场的时候，当时我想不想提醒他？他又是过去的老的动作。他这个腰和手是分开拉的。当时我心里当时我提醒没，因为他不合理的动作是吧？是他老的一个动作，过去使不上劲儿的一个动作。他过这一段时间，包括封闭训练，他主要是练的一些。他为什么现在大家看丁宁的整个速率、整个速度都起来了，不像过去那么慢了？他其实现在就是腰胯这个，包括上肢这个全身的这个用力用的比过去好，整体用力非常协调，用力变，所以他整个速度起来。结果那天一来，他又开始，其实这说明他也是下意识一种松。回到了以前那么状态中的，所以我心里也咯噔一下，咯噔一下，
这但是教练员明察秋后，但当时不能马上做出判断和马上做出解决方案。嗯，不，但是那这就还是磨合问题，还是磨合，还是这个我出问题，哦、这个还是应该说我出问题。嗯、其实新周期当中的新问题，新问题。嗯嗯 嗯, 嗯。那想问问丁宁啊，这种比赛我想象中挺煎熬的。因为我采访过李娜，李娜跟我说，其实很多比赛在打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已经意识到比赛不可能赢了，但这个比赛的度过的过程是非常艰难的，对你来讲是煎熬吧，挺漫长的煎熬。嗯，我觉得可能最煎熬的就是在半决赛到决赛这一个晚上。嗯，因为这个对于我来说，可能也是自己除了第一次可能参加世界锦标赛、嗯、因为当时其实第一次参加世界锦标赛的时候也可能没有这么煎熬，因为、嗯、是打完之后很煎熬了、嗯、但是在比赛的过程中也是因为那会儿嘛初生牛犊不怕虎、嗯、所以但是后面呢我觉得一些这种比赛其实自己我觉得都还好、嗯、就是但是确实没有想到在这次比赛半决赛这个会出现这样的事情，所以在那一个晚上我觉得对我来说是特别漫长。是一个独自的过程还是个倾诉的过程还是怎样的过程？我觉得都有吧，都有，都有。嗯，但是更多的其实是在独处的那个过程当中是更加痛苦。嗯、其实我也相信，打这么多年球的输场球其实好像也没有什么，对吧？哪怕说咱们3-2拿冠军，其实也没有什么。是什么特别刺激你？是一个你不愿意把自己相对示弱的一面，或者相对不完美一面？给了大家是什么东西在折磨你啊？因为我相信你在队中的主力位置是不会因为一场比赛发生变化。什么在折磨你？什么让你痛苦？什么让你那个难熬？嗯，我觉得是、嗯、在那一瞬间，我觉得是责任吧。嗯，因为这是团体赛，嗯、就是因为我自己可能第一场的这种比赛的表现、嗯，而影响到自己的队友。其实第二场小猪在上场的时候，嗯、其实整个过程也打得很纠结。嗯，而。因为自己的个人可能会影响到团队整个大的这种，当时我觉得这个让自己觉得很自责，也很难受，因为不是我个人的一件事情。嗯，因为我知道在那个训练的时候，我们在集训的时候，我们的记者采访你，你说了一句话挺意味深长，你说这比赛啊，我通过世乒赛能够找准我未来对很多事情的那个判断。相信半决赛提供了这样很好的一个透镜吗？去看自己现在看未来以及决赛真的看到了一些你希望看到的一些答案或者东西吗？我觉得很清楚。什么？嗯，可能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认清我自己。哦，这个不仅是说身边人教练员可能不能完全认清自己，还是认清自己的过程。那这次发现的最关键的那个是什么？能认清自己的什么是以前你看着模糊或者不敢确定的？其实我觉得不是说原来不够认清自己，而是你在成长的每一个阶段和层面境界达到了以不同层面以后，你面对的问题或者是你对自己的那种认知，它有的时候还是会不说是错，但是可能它不一定适合你，或者是不光不是说对错，只是说它可能不适合你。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因为自己在拿完奥运会以后完成自己所有梦想之后，包括自己在队伍当中的这种角色也发生了转变之后的我，应该是如何去认清或者是去看待自己，或者是看待自己在这个团队或者是未来自己应该去做些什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是我这两年一直在摸索的，但是我觉得通过这次比赛让我自己又重新找到了这些方向，这些对自己的认知吧。嗯，这个认知在我们听来，这是一个余温尚存的鸡汤一样送给了我们所有人，因为它听起来的确只有在这个层面和位置的人，他才能内心真正接受你所说的一切。我们可能看着还是挺模糊，只要你坚定，你选择的是正确的，坚定的走下去，这就是你最大的收获。打这个决赛的时候，你说上去腿软，这个腿软的过程一定是一个心理调整的过程，上去之后就没有问题了。但是我想问问二位，其实我们都认定日本队的进步有目共睹，但是胜利属于中国的成算非常大。但是这次你再遇到日本队的时候，你发现它的变化到底有多大？这个应该是可以用数字来度量，或者给我们一个较为形象的一个比喻。因为两年时间了，一直在谈日本、中国、中国、日本，这个对抗很明显。两年之后眺望东京决赛团体，仍然会是这两个队吧？不会有大的这个怎么样？丁宁跟我们说说，因为你上场真打了，你真能感觉到对方的变化，用一种
很形象的度量方式告诉我他们发生什么变化，他们变化可被我们感知吗？除了抢走一分以外。嗯，我的感觉是因为可能现在日本队就像刚刚李芷说的，就是现在在别的其他队在和日本队比赛的时候，其实差距基本上日本队也都是全赢嘛，所以他们才能够在每一次大赛和我们在决赛中相遇，所以他们从他们本身这个团队来讲，可能他们也会这种气场会感觉慢慢变得更强一些。哦，对，以前我们是绝对这种身位是压倒性的这种是吧，现在能感觉对方可能不是说我们跟他们，而是他们自己这个队，对对对对，可能说是，因为可能是看到他们跟别的队再去比赛的时候，感觉，可能他们更加自信了，对。这个比赛结束之后有两种其实都能被听进去的观点，一种说，凭什么老3-0赢啊，是吧？我们3-1、3-2，冠军仍然是我们的。另外一种说，哎呀，如果你要到东京去打，你对现在的日本必须继续是压倒性的这种心理上的施压。你知道哪个能让你现在听起来更顺耳，哪个您更容易接受一点？我觉得说的都很好，说的话我都可以接受，我都可以接受。其实我认为最重要的，还是做好自己，因为人家的进步，人家这个他这一波运动员的身体条件，包括他的一些打法特点，人家进步，这是肯定的，而且他对于他，但是咱们做成怎么样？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怎么把咱们自己做好，我认为咱们应该是在这个奥运会当中还是应该这个占得先机的，因为现在这些运动员，咱们举个例子吧，这次世界比赛头两场比赛，我因为我还是头一次带队，我比较专注于比赛，哎，咱们队员说了一句话，我就心里想，哎呦，日本队比咱们还快，就是过去咱们每次打小组赛的时候，咱们很快，40分钟一个小时，比赛结束了。现在开始开两场球以后，说哟，日本队怎么比咱们结束还快？哎，就说明他们打一些这个，他们那种慢慢，他们气场也会加大。就刚才丁宁讲，他们自己对自己那种自信，强队心态啊，哎，强队那种就有心态，他慢慢也行。但是呢，真正要他拿，这时候他会什么样？他跟咱们。我认为还差的不是一星半点，你说他去拼可以，他真要让他去拿，我看他们还得需要这成色还得继续打磨，还得继续打磨，继续打磨。但是咱们自己，我认为就是说他们的一些变化，每次比赛我认为他还是有一定变化的，这里边有一些技术的特别细节的，咱就不讲了，就他还是有一些变化，但是咱们呢，就是怎么能始终走在他们的前面，咱们未雨绸缪，咱们怎么先把自己做好，应该他们可能会在比赛场出现的一些变化，可能会出现的一些情况，咱们要把它预知到。你包括这次输，反过来说，我们第一场输了，过去我们第一场输的，凡是作为颠覆性问题出现的时候，都是第一场输球，但是咱们第一场输了3场，最后咱们也没有输，对，说明咱们还是有这种实力，而且有这种什么抗压的一种能力，所以这种东西下面咱们要解决好，我们开场怎么要把气势上压住对手，是吧？如果咱们开场一压到对手以后，比赛会马上按照咱们的轨道就来了。说的都特别好，其实在演播室之外比这说的还好。李指导刚才跟我在演播室外说日本队的变化，其中几个小细节啊，就是他做现场外指导的时候非常顺畅的在说，其实旁边已经有日本乒协国家队的人已经在那听到他的标准的北京话怎么样的表述，我开玩笑说以后得说四川话和广东话了，要不未来的这个现场指导都会马上被翻译成日语，当然这是一个全要素的竞争，这无可指摘，我们也期待着未来中日以及其他国家乒乓能把世界乒乓的水平进一步提升，也希望我们从此眺望的东京奥运会的最终的冠军归属的结果，继续属于光荣的中国乒乓球队。两位辛苦，开始你们愉快的假期。